彰化县政府投入4500万元预算，全面改造成为彰化县立图书馆，并于20日举行图书馆营运测试。由县长卓伯源、文化局长吴兰梅、天下文化事业传播部总监林芳燕等人出席与会，期许让阅读的种子向下扎根。大家都知道，我们彰化县是一个阅读大县，我们希望大家可以来从事阅读，从阅读中我们可以获取全世界的知识，从阅读中我们可以找寻内心的一片清净的净土，从阅读中我们可以上有古人，与古今中外的名人交朋友，从阅读中我们可以找到奋发向上的力量。所以我们希望我们彰化县的所有的乡亲都能够有机会来从事阅读，喜欢阅读，并且从阅读中让我们的生活更有意义，让生命更精彩。其实不管是假日或是平常日啊，只要走进这个区，大家都可以感受到满满的丰富的飨宴哈。所以，你有空的时候可以到艺术馆看看画，带小朋友来阅读。那也可以到八卦山欣赏一下我们赖河诗墙。那甚至登山健行可以走到彰化生活美学馆。那您下来之后，我们在彰化市内这边有孔庙、有元清观哈。所以这个地方是未来我们彰化在文化的部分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点，所以在这边也欢迎大家有空多到我们这边文化园区来走一走。卓县长指出，为鼓励民众走进图书馆享受阅读的喜悦，彰化县立图书馆以分龄分众概念来定位服务空间与机能，朝向多元化发展，服务0至99岁各年龄层民众，提供完善的图书资讯及服务。县府团队仍将持续推动阅读，让阅读的种子向下扎根，发扬彰化的人文精神，开创彰化新盛世，建构幸福好城市。公益频道张华韵彰化采访报道。